哪个叫你小噻？哼，我谁也不想，我跑。你跑，你跑就跑我呀！你跑不？就那个年我是给你说的吧？今天早起的点肚子，就是非拿不起。你记不记得你在前点是了？病人又不是不能点，在家睡觉不行。我妈早都唬喊你，你信不？非得比起早，吃的比狗晚，你到哪里都困紧你还不明白天天？你连夜的困了都能呢？那你养老干，什么别干了，行吗？行啊。行，心里没点雄福。你没看到他妈这两天干地里活，你看累的啊！你这肚子再不点上，他又是个心思。那个谁呀，你知道这肚子慌嘛？进不点还不就行？别慌买，还没长兜风嘞！你慌他妈下秋也没长兜风了，你就买。谁说你不长跑完这回子了？这个是买的这个啊，这个是空的，你带呀带老了啊！涨！就那个年我在屋里听着，你又在外边给用来咋嘛？嫌俺太阳能，嫌乱花钱。我叫他洗澡，他也不用，他说他用晒的水洗澡。我生气，我咋弄他？永光来这脾气怎么这么古怪的耶？之前咱也不改嫁的，死了8往来回不，觉得真好哟。你看这2年，一年比一年古怪。之前那个院子是什么情况啊？你又不知道，脏的连个下脚的空都没有，还整的来都就是嫌大的小孩都不上这来，谁来？你现在这个家拾掇这么干净，越来越好不好嘛？没有一回，哎，拾掇家的时候不生气的，你拾掇一回他生一回气，买个东西他生一回气，你说这图嘛呀？你说吧？那谁是他？穷日子过惯了呗，咱们怕花钱呗。这不叫怕花钱，这叫想不开。以前的时候咱不给家里付，家里什么都没有，你到家来了，缺这少那的，你不能骑他，你不能骑，你也不方便呀。那以后该弄嘛似的，俺班都是说，他不能咱不能了。你光说，一回行2回行，回说人这个心里泄气的不能撑啊！你管是你怎么说我都行，我看连前是个小辈，他连他妈妈都说着啊，因为他妈给他的什么活都干着，什么心都操着，天天还抱怨着啊，有他说的阴阳话。咱妈妈还缺过子，咱这个家过起来不容易，你还了人家早就不来了。那你叫我怎么弄？他年纪大了，再租了，怎么弄？那你就不能背着我给咱妈面，你教育用上来了。我教了他不听话吗？他不听呀，那我再堵了别我堵了几了，我再不揍你。揍我了吗？你哥也就是了。哪个叫你想谁？哼，我谁也不想，我跑。你跑就跑不。哎，走这里去，你今天不歇我都看不起你，放我下。我歇我自己，我也不能歇你。我长肚子。怎么？有什么人上了？来，刚怎么嫁呀？哎，还给小姐姐还搁家？你可来了，有人给你散费啊？整天还捐了个腚该旁飞嘛呀？长都不给呀？行，别生气了，往家做饭去吧，搁这不能生气大气小的，你去那里吃饭去。点再做哈，那边还有点嘞，别天一热都往家跑。你有嘛搁家吃吗？有嘛？你现在嫌你能吃，会被你开除，我不愿意啊，搁起来呗。你服下我能不相信？俺孙子这辈子他不想我能吃。那你不信？你现在基本都没打算做你的饭。哎，要死不要死的，看只要能活，转了都吃完摸着就走了哈。哎，我张快吧，你老个人，咱俩不能生，我马上家走。上哪点东西去了？院里也没有，我一去我帮着扩点着了，帮着扩点到能上，叫他点去了。不是在帮着扩点上了，是留了人那个地图子那高，点的都走着，哪能在帮着扩点呢？我这2天我扫的慌，我打着我这胳膊疼，我胳膊不看，这几天我给点上的，怎么离外近俺没人？后来人家怎么进咱怎么进，人家搁那地图上放那些菜、辣椒子、茄子、黄瓜的，要葱什么都有，人家怎么进的来？上一给包那不去干净，不去弄去干别的，你早看着帮我过去了。他让人不想去，那天做也换不了，就跟俺那以前样，江妹子爸爸手样，我带着俺闺女俺娘仨干事没地，俺也没慌了。别说这点肚子了，那没人谁不能干？没年轻哟，这老了还觉得还跟别人捐忙筐，捐谁呀？一上忙筐捐回来累死个掉去走，多长了个掉。后来常转上嘛，都是今日割今日收的，地头肚那地肚子哪怕嘛早晚都知道了。去破的厉害，一干都不干了，是谁呀？你搞什么不是？你怎么又发现了？我想想也没什么事，这鞋子这泡子我发上2上就完了，这个泡子。等我下午忙还发出去了。我说你现在没事吧？我发不完了。有90块茄子，我这不路过那个园，我一看那个茄子结不少，都叫我进来了。哎呦，能吃才完了。哟，这个糯米这不蒸好了啊？还没蒸的糯米，姐敷了红腰子，那个排骨吧我也和上了，你看怎么吃吧？我今天给你弄点西花样的饭吃。奶奶，你家来了，上海自己给地了？宝宝去了，宝宝去我来了。我不给他爷俩兄弟非叫给地了不靠？可不把他爷俩。
就是喝，想喝多少有多少。那个肥能喝不？喝点肥包能喝，得熊点去吧？那还是不喝，喝了什么肥不能喝？是不，贝贝？对。这淘大米蒸的大米啊。那你少吃了米吧？恁妈不蒸拌米了？我都有用，我今天给你弄个你没吃过的饭。这个米蒸的我都不稀吃。这个腊肉给它切成丁啊，我的不好，这个红豆给它捞不了。我给它放点油，把这个腊肉给它稍微烤了。做好这个腊肉丁，放进大米啊，给它搅匀蒸上去啊，把锅里蒸好。再弄一点甜米饭，南瓜糯米饭，蒸好糯米搁盆里啊，再来点蒸好的红豆，再来点泡盖，再给它来点红糖，再给它拌匀了啊。南瓜把头给它切去啊，把这里边这个瓤给它挖去，拌好糯米饭再给它放进去，然后再一块蒸。拌好这个糯米啊，塞这个南瓜里面，给它塞着，给它往下压着的啊，尽量多塞一点，好吃。好，这样就差不多了啊，再来一个啊。放点小枣，给它一点缀啊，给这个咸米饭再一块蒸了啊。对啊，再炒个排骨丝啊，先给它放水，再来葱姜，料酒来一点。冒好的排骨给它捞过来啊。中饭了不？这么快点完了？你是一个坑一个坑点的吧？你可别等我走了，你挖一个坑呗，不是一把找一个坑呗了。我不是我说了，就想怎么弄了？反正三步一块一块点，麻烦刨坑倒坑，咱走就完了吧就。觉得要不咱走的我就跑了。你看你这话哪的？你说那话，俺心里信不？啊？你再说我是哪去？我信不吧？你能信不上信了？我看上了，你两口子啊，你这干完活都不想叫我搁这吃饭，你只说走路，我背这么干，俺不是嘛。跟你说的，你现在见你能吃开荤，你还不信？那你要这么说，那我被我颠肚子，我得给我扒出来。爸爸，你啥的？你现在真不愿意吃饭了？这回来了，你们给孙子大我说我做饭去，我别等你叫人来，我原来陪我吵去。我这都俺孙子他幽默的给我开玩笑的，他不劝俺三叔，俺三叔不叫我吃，他个人不叫我吃。你孙子愿意吃，你妈给你烧过去是吧？锅里倒油，炒排骨啊，葱姜姜水，炒排骨，把这个排骨先给它炒啊，排骨给它炒成做成金黄色，看到吗？再给它放点葱、辣椒、花生大烩，老抽给它放一点，剁再给它放一点，再来一点料酒来给它炒匀加粉。多加一点水，尽量不一点啊！给它炖上个30分钟，把这大炖一回，炖清了，那点也不多，知道没？对。俺老婆在吃排骨，炖清了还搞不多。这个放腊肉的米饭蒸的差不多了啊，然后再给它放点小青菜，再一拌，再一蒸就能吃了。这个叫什么？叫咸肉菜饭，你吃过没？没有。那回尝尝啊！我也没吃过，尝尝好吃不？把这个青菜跟这个米饭给它拌匀了，南瓜糯米饭好了，给它拿过来啊！这还整差两个，这是我放的米放的多了些，还是你烧锅烧的旺了些？宝宝啊，烧过了噻。烧，你烧的我忘了嘛？这个南瓜要蒸对烂了，整差了。还想接着吃？哦，你这蒸南瓜，我也不是排骨嘞。排骨该这个锅嘞，你烧错锅了。哎，我当排骨烧了。鸟嘞，哪不整个了这两个？哎，这两个烂的一会就不好吃。这个米饭给它放锅里再一蒸啊。晒好的衣服味道很安心。再切点毛肚，弄个毛血旺丝啊。往里放点不肠子也好吃啊。来点鸭血啊，再切点火腿，放点火腿啊。排骨里面给它放点鸡精、味精、胡椒粉、盐啊，给它放点辣椒，再来点香菜给蘸饭啊。再做一个家庭版的毛血旺，炒香葱姜蒜。来一勺红油豆瓣酱，来一块火锅底料，给它炒出红油，给它加粉，加热吧，加热水啊。锅开，摆点料子，给它捞捞啊。来一点生抽、老抽啊，一味盐、胡椒粉来一点，再给它下一点配菜啊。喜欢吃什么配菜下什么配菜都是啊。烫好的配菜给它捞出来啊，放盆里，先把这个火腿给猪大肠烫啊。烫好放配菜上面啊，再烫上鸭血啊，鸭血给它稍微一烫，捞出来啊。最后再把毛肚给它烫啊。这个牛肚买的是活的，给它稍微一烫就行啊。放盆里给它啊，再浇点汤啊，来点蒜末，花椒来一点，再来点辣椒，再来点芝麻，再来点香菜。家庭版的毛血旺就好了，吃一碗，一吃一个不吃剩。哎，茄子咱做一个红烧茄子吃，把这个皮给它打打，给它切成滚刀块啊。切好这个茄子块，给它稍微一洗啊，弄出来给它啊。
红干水圆那个倒平了，给它裹一点玉米淀粉啊，第一遍给它炒匀了，再给它来一遍，再给它炒匀了，总共给它上3遍啊。好嘞，给它上成这样，看到吗？差不多了啊。油热下锅给它炸炸啊。炸成这样金黄色就可以给它捞回来了。行，上上酱之后炸回来包椒，吃过哈。来动静了。再来豆腐干，调个料汁啊，来点蚝油、生抽，再给它来一点，老抽来一点点，少来一点盐，鸡精味精来点，来一点白糖，再来一点点水，淀粉再给它来一点啊，再给它搅拌匀它啊，就这样调料子就行了啊。好，先给它炒下葱花蒜末，去把料子倒进去啊，茄子给它倒进去啊，出锅啊，好嘞。慢慢加点胡椒茄子，泡好了这个海带，来个汤，再拌下海带丝啊。倒回一汤给它捞出来啊。来点蒜末和米辣，来点花生油，生抽来一点啊，大火的醋，一丢丢味精，一点点盐，拌匀它吃饭啊。拿米吃饭啊，这南瓜米饭有各个锅的味道不凉。都来尝这个咸肉菜饭怎么样？我刚刚偷吃一点，好吃，可好吃了。娜娜，你们盛点饭给你对面大哥兄弟，人家给咱弄下午精。哇，正好给他盛点这个咸米饭给他尝尝。咱这一般人不让吃，是吧？搞几块排骨。你是不是给自己弄个焦糖一碗稀饭？是小麦稀饭是吧？这是玉米稀饭。玉米不知道，包子不知道。玉米多吃钱的。没钱，你吃呀？你别倔强，没吃。妈妈，倒排骨吃呀，炖的辣乎的啊！就怕你不好咬，炖辣乎的没吃。嚼不动，嚼不动啊！我炖的辣，嚼动了。说你吃肉又不愿意吃骨头，还嚼不动。呀，来吗？烂嚼不动就别活了。你光吃肉，别吃骨头都能嚼动了。你叫我啃骨头，我也啃不动呀。吃肉。对吧？这个米饭这样一蒸，还怪好吃嘞，比光吃那个白米饭好吃，就咸香的，它不是很咸，但是真的很香，这很香啊！在外边弄东西盘子茄子还10几块，你在家自己吃不一样，还好吃嘞。来，不来的不来，这不辣不辣也不咸，吃啊！也有甜，也有酸，也有面。不知道该。你这给它整点辣椒这些，酸甜苦辣有吃过，知道吧？对。怎么样？不吃。外卖就会有一个，你给我办吧，我是不是？我给你要钱，你吃吧。吃完30块钱走走的，吃吧。吃这个吧，那个肉10块钱1块的。那光花10万吧。5块钱1碗。你不让家整俺走走了。这个甜米饭好吃，今早就可好吃了。好吃吧？好吃。之前都这样卖。来爸爸，这样的啊，我给你挖一点，你尝尝这个甜的。你看平时都没吃过这样的米饭，尝尝好吃吧？还有南瓜，还有米饭。好吃吧？啊，好吃，跟那个大西航的那个米饭一样吧？